啊。你有没有听过一首用琵琶弹奏的名曲《汉宫秋月》呀？啊，没听说过。她呀，就是汉代的美女王昭君，可弹得一手好琵琶呢。烟尘千里音书绝，梦别依稀慈母泪。此身恨不插霜翼，占原青山游子归。这怎么好啊？这个这是咱们老百姓怎么活呀？皇家新建福宁宫，需挑选美女一千名，选中的可以光宗耀祖，还有丰厚的赏赐。喂，把你们家的漂亮女儿都贡献出来，老爷过过目啊！啊，没这问题。你们都哑巴了，怎么不说话呀？啊，来呀，给我挨家二户的搜。是。强儿，快躲起来。怕什么？开门，开门，快开门，开门！把他拉出去。别碰我，我自己走。把这个脏兮兮的邋遢姑娘抓来干什么啊？回老爷，她脸上的灰是刚刚抹上去的，其中一定有诈呀。哦，来人呐！给这个脏姑娘洗洗脸。咦，原来是个大美人啊。老爷，请你放过她。母亲，王真话语之下太不像话了，还有我的脸太不像话了。母亲，吓到回骨。母亲，昭君，你又在想家了吧？离开家乡快有半年多了，不知母亲的腿伤好了没有？请放心，我已托宫里的管事太监刘公公派人外出去打听了。天天待在这深宫大院里，不知何年何月才能见到皇上呀。学妹有规矩，先让钟大夫毛延寿画成像，然后再送皇上圈定。什么？这选美还有这么多的规矩和麻烦呀？你过来。怎么，画像还要送礼？嘘，轻点声。长安李桂香。呀，这么胖啊！你就是长安的李桂香？是大人，姑娘年方十八。年方十八，常言道十八的姑娘一朵花，我怎么看不出来呀、啊？哎呦，我忘了，我给大人您捎来一点小礼物，不成敬意，请降纳。小三子，在。恭敬不如聪明，快把桂香姑娘的礼物收下。是，遵命。桂香姑娘，你发髻上的金钗闪坠好漂亮哦。啊，大人喜欢就送给您了。让你哥爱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。小三子，嬷嬷伺候。是，大人。小三子，把画像给桂香瞧瞧。哎呦，大人不愧是丹青高手，真是惟妙惟肖啊。我看是有钱能使鬼推磨。下一个，川西子规王昭君。啊，你就是子规的王昭君？是。啊，太美了，太美了！你就是子规的王昭君。哇哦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大人，你在胡诌些什么呀？你要是不画的话，我就走了。画。美女当然要画了，请坐。画吧。你可懂得画画的规矩？不懂。你带见面礼来了没有啊？咦，又不是走亲戚，带什么礼的？哎，画像，这是一种艰苦的艺术创作，总该付点润笔的酬劳吧？大人，岂有此理！我又不要画像，是你们强迫我来的。好一个伶牙俐齿的王昭君！不画，我走了。画，马上画。走着瞧。这个李桂香姿色不错。皇上，李桂香就像她的名字一样，全身散发着香气。
让这李桂香去伺候东宫娘娘吧。这王昭君姿色很美呀、啊，怎么嘴是歪的？启禀皇上，这王昭君姿色绝佳，可惜是个歪嘴巴。这王昭君只能算是半个美人啊。这毛延寿胆大妄为，丑化美女王昭君。真娘，有什么好消息吗？啊，刘公公捎话来，你母亲的病已经痊愈，准备前来京城看你呢。真的？真的错不了。还有一件事，据说匈奴王呼韩邪单于已经来到长安求亲，要求皇上把公主嫁他为妻，从此愿与大汉永结亲好。那皇上同意吗？这等大事皇上岂敢轻易答应，公主金枝玉叶怎能远嫁蛮荒之地的藩王呢？那怎么办呢？皇上正在犯愁呢。嘿，把公主下嫁给匈奴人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荒唐，此事绝不能答应。不答应，要是惹怒了匈奴人，打起仗来怎么办呢？要是能嫁出宫去，不管嫁给谁，总比在这里虚度青春强。这可是一次择婿跳槽出宫的好机会呀、啊！别想得那么美，那个地方天当房，地当床，吃生肉，谁受得了啊？公主年幼，嫁不得。皇上，我倒有个主意。说。在宫女中挑选个漂亮点的，赐封公主名号，嫁出去不就行了？这事关社稷安危，不可过于轻率。前朝有先例，皇上不必担忧。刘太监有要事求见皇上。宫女王强奏书一封，呈皇上亲阅。元帝陛下，民女王强愿带公主远嫁匈奴，让大汉和匈奴世代友好。好一个王强，不知道她是哪宫的宫女啊？陛下忘了，她就是去年选美时画像上的半个美女王昭君。那个王昭君姿色绝佳，可惜就是嘴有点儿。陛下没问题，让美容师修饰一番，准成。这王昭君定是奇女子，敢于挺身而出为国分忧，朕一定要见见她。昭君姑娘，你胆子真大啊！我想出去闯一闯。闯？那也不一定非要去嫁给匈奴人呢。大汉和匈奴结亲，化干戈为玉帛，让老百姓从此安居乐业，牺牲我一个人，值得。此去千里迢迢，背井离乡，要和风沙狼群为伍，生活苦得很呐。我本是山村的平民女子，吃这点苦根本算不了什么。皇上会恩准吗？朕恩准。哪个是王昭君呢？民女王强叩见皇帝陛下。快抬起头来。嘴不歪。好一个美若天仙的王昭君，朕不恩准了。皇上，您金口一言九鼎，说出的话怎么能够反悔呢？皇上，朕不能割爱，舍不得让你远嫁匈奴。请皇上以社稷为重，恩准出嫁匈奴。皇上您，毛延寿，你可知罪吗？臣有何罪啊？你抬起头来看看王昭君的模样。臣罪该万死。来人呐，把毛延寿推出去斩了。哎呀，皇上饶命。哎呀，皇上饶命啊，饶命啊，饶命啊。哎呦，昭君姑娘赤诚爱国之心难能可贵，朕封你为永宁公主，出塞和亲。谢吾皇万岁。王昭君也出嫁了。王昭君也出嫁了。谢皇上隆恩，将大汉美丽的永宁公主赐臣为妻。愿大汉和匈奴繁荣昌盛，永世友好。永世友好。昭君出塞，这是多么亮丽的一道风景啊！哈